歡迎您繼續回到《寰宇全世界》。我們接下來關注的焦點是中國大陸的科技業最近也在緊鑼密鼓的募資當中啊。《華爾街日報》就報道說 ，DeepSeek 在首輪融資中募集了超過67億美元，折合新台幣大概是2300多億。支持人工智慧開發，而目前呢，公司的估值超過500億美元，是中國大陸估值最高的 AI 新創公司。Morgan Stanley 亞洲首席執行長兼股票部的全球聯席主管叫高浩峰，他認為呢，除了美國以外啊，中國大陸是唯一擁有獨立而且全面 AI 生態系的市場。整個 AI 生態系統呢，那麼有潛力啊，創造3兆到4兆美元的增量市值。而目前全球的 AI 年度投資已經增加到大約1兆到1兆5美元左右。紐約時報的報道則指出呢，美國的關稅還有技術限制，把北京隔絕在大部分的人工智慧熱潮領域之外。比如說像 AI 資料中心，那包括了支撐運算核心的 GPU 跟 CPU， 主要供應商呢，現在看到有輝達、AMD、台積電等等。記憶體方面、儲存方面呢，像是 HBM 啊高頻寬的記憶體，還有呢高階固態硬體，就是 SSD 的主要供應商，現在是像 SK 海力士，還有我們所知道的三星跟美光等等。所以中美兩強的 AI 實力，未來將會成為決定關鍵的競爭國力。拉回到 DeepSeek 的首輪這個融資啊，是看準說中國大陸剛剛提到 AI 生態系會逐漸擴大，在預做準備呢，還是說中方已經很清楚知道算力的交易終究會打破美國的限制，那麼讓中國大陸的 AI 最後還是會進到全球的 AI 體系當中，擋不了的，是這樣子嗎？謝謝。我還是回到我原來最初的看法，就是現在已經是在國家級的基礎建設的競爭了。是，所以在這個基本的看法之下呢，你可以看到第一階段中美的 AI 啊，其實是在比的是 GPU 啊，是算力啊，是大模型。可是現在如果進入到第二階段的話，除了前面3個在比拼的東西，你還有生態開發者，還有呢這個應用場景，這3個都是中國大陸比較大的強項。簡單舉個例子，譬如說，大家到目前沒有特別注意它的百度，百度的 PaddlePaddle 就是飛槳，它是去賦能千行百業，可以幫每個行業在應用場景上面非常容易的走進 AI 的一個中層的一個產品。也就是說，我們用以前通訊的7層裡面，大概只有第3、第4層這樣的想法。所以今天我們除了第1層在比，第2層就是新階段呢也在比，而市場跟市場的接受度、擴容量呢，會是中間很重要一個因素。所以你仔細去看的話，兩邊其實融資的方式不太一樣。西方我們剛才看到了，你现在看到 DeepSeek 它的融資在西方看起來實在是太小了。如果從香港的角度來看，簡直是 Mickey Mouse， 怎麼可能啊 ？DeepSeek 融資這麼一點點。但是呢，西方目前在 AI 的融資的渠道，基本上就是華爾街或者是民營的科技巨頭，像是你有 SpaceX， 它有龐大的吸金能力，就用它來吸金了以後，它再去投資它中下游或其他協力廠商，是以資本為核心的一個運作。可是中國大陸從15以後啊，你就看到15在講新質生產力的時候，它同樣配套的放了非常多跟科技的融資，除了政府的银行的，還有地方的發展基金的。所以你在各個地方呢，你可以看出来，就是國家資本跟市場資本呢，做了一個比較全面的融合。同時呢，它的主導力量，第一個是國家是戰略的力量，可是市場呢是去決定哪些單項的企業或者什麼樣的龍頭可以去加碼。所以有一個大的，就是我們常說的舉國體制是在做大的規劃，然後各市場在做單項加碼的這個國家跟市場資本的混合，在美國現在還是看不到的，因為美國就算是國家去投資了 Intel， 那個金額是非常的小。跟 Intel 所需要的資金非常的小，它主要還是用美國的政府的介入，還有一個就是那個稀土，美國的國防部也介入了。他們用政府的介入呢，就代表一种背書，使得市场可以更快速的去做大量的融資。但是基本的工具還是市场，是華爾街，是金融，是它的民營科技巨頭，讓這些巨頭呢成為一個大的吸金。那所以這個東西，我覺得過一段日子你就可以看出來，它的差別會是一邊它會有比較龐大的生態系，因為它做的是一個平台。
讓各個地方的人，不論你今天是在深圳，因為深圳的資金特別多，或者是你今天在杭州，你在別的地方，你都有可能有地方的資金，所以它是一個比較普惠性的發展。再加上 AI， 中國大陸從頭就是開源的，今天 Anthropic 也要開始開源了，因為開源變成一個趨勢。今天你不開源的話，你就不會有更多的開發商，你不會有更多的應用，那你最後在比那個最終的終端市場的時候就會輸。對，所以其實我們現在看到的是，中美兩國在不同的發展路徑，運用不同的融資管道，同時呢，讓國家有不同的角色的兩個 AI 發展策略。所以單純來看，其實只是管道不同。我剛剛看到吳老師在聽倩姐分析的時候，也是頻頻點頭啊，因為我看到您也實際到中國大陸走了一趟。因為倩姐講的那個資金啊，因為3週前我剛參加一個浙江跟台灣的對接活動，是。那我已經20幾年沒有參加這種工商企業活動，居然還有這麼多，我也很高興啊。但是因為20幾年沒有參加嘛，我就有一個很深的感觸。20幾年前台商去的時候，那大陸希望吸引台資。我們這個築巢引鳳，這個鳳就是錢，你們台灣要投資錢。這次我去，我感覺他們不要錢，到時候會講說我們這裡有，而且像剛剛倩姐講，有中央的、有地方的、有企業，各種不同的基金，一下就擺出來，對，都沒有再說要錢，就是我們要給你錢，希望你們他們需要的什麼是要人才，希望台灣人才到那邊去用這樣子良好的環境創業。就我剛剛頻頻點頭是這個。了解，吳老師，我再請教您哈，因為另外一個報道是路透他們說呢，像是字節跳動哈。現在也正在，因為提到中國大陸呢，他們提到說正在跟天數智新啊洽談採購哈，用來作為 AI 推理的晶片。那天數智新他們的總部是在上海，現在看到很可能會成為繼華為跟寒武紀之後，字節跳動的第3家國產 GPU 的業者。那預計呢，今年將會供應字節跳動至少5萬顆晶片。而有彭博的專欄作家就點出了一個問題啊。認為 Anthropic 因應美國政府的要求，限制部分外籍人士還有特定地區使用他們最先進的模型，像 Mythos 跟 Fable。結果呢，就看到大陸這邊智譜 AI 立刻推出新的模型，而且呢是採開源的模式。所以我的問題是，中方使用開源模式，這個 AI 似乎是占有優勢的啊。那麼怎麼看它的 pros and cons？這個優勢啊，就是我們剛剛一直在提到一個概念叫生態。因為我們在講 AI 的時候，馬上就知道哦，中國很強，美國很強，就2大。可是全世界還有100、200個國家，人家怎麼辦？黃仁勳也講說，每個國家都有自己的 data， 你要有自己的主權。對 AI 啊，講得非常吸引力。那政治家都會想說，對，我們應該有自己的。那這個時候他自己去發展，像美國、中國這麼強大，不可能。剛剛倩姐講了好多個因素在裡面，對不對？演算法、AI Factory 啊等等的，你要那麼多，你做不到嘛。所以你只能融入到那個生態裡去，汲取那個生態的養分。所以這個時候問題就來了，我要加入的是中國的生態系，還是美國的生態系？未來生態系一定會分得非常清楚。現在看起來，未來我不敢講，但現在看起來的確慢慢出現兩個生態系。那這個時候就出現你剛剛講的開源閉源誰佔便宜？當然開源佔便宜嘛，因為別的國家想要加入的時候，我要自己發展，我現在要用那麼貴的，沒有錢的話，經費不足的話，花很多錢都已經去買黃仁勳的 GPU 了，剩下錢不多了，就要用那個用那個免費的開源的，我就可以建立自己國家所謂的 AI 主權，自己的國家所能夠應用的這個模型。所以呢，開源就佔這個優勢。所以現在看起來呢，中國用這個方式就呼應到你剛剛講，的確比較佔優勢。對，吳老師的這個觀點啊，跟我剛剛提到彭博這個專欄作家的觀點類似啊，他也覺得說中國大陸最好的模型跟矽谷最好的模型之間雖然還是有差距，但根本不需要世界第一的模型啊，因為企業真正想要的就是剛剛您提到的夠用、便宜又穩定，而且不會被封鎖。這個也很重要，這個也不會被封鎖嘛。那科技決定國力，所以全球的主要科技跟企業啊，現在包括像是我們剛剛有提到的 NVIDIA、Microsoft 啊、Apple 啊、Broadcom 還有 TSMC 就是台積電啊。這些相關的世界資訊科技指數，最近看到因為科技的關係，所以呢持續的大幅上漲。那另一方面也看到了大陸這邊騰訊啊、阿里巴巴、美團、京東還有小米啊，相關的恆生科技指數最近則是出現負報酬，形成一個落差。可是大家也說，中國大陸其實他們的科技產業是有後發優勢的。這個後發優勢指的是什麼呢？駕駛。我想就是說，它的技術上跟進，然後它的資本上也慢慢的跟進。那這個所以就變成事實上這個恆生指數事實上跟這個世界這個比如說 MSCI 的世紀科技指數它這個脫鈎，其實
有人講它是一種什麼樣的一個？它是從一個所謂跟隨者向定價者轉型的一個戰略重構。那它基本上除了發展自己本身自己一個這個相關的生態系之外另外呢，它也是抵禦外部波動的一個防火牆。因為美國現在，比如說美國現在這個所謂的這種非常熱度非常高的 AI 這個產業相關產業還有很多人是持懷疑的態度。所以中國大陸把自己的這個 AI 產業把它分離出來事實上是一種防禦外部波動的一個防火牆。那當然就是說短期可能導致其成為一個被邊緣化的孤島。不過這是一個長期的戰略博弈。那這個它的優點呢，綜合來說的話，它基本上它就是說可以隔離美股現在這一種高度這種怎麼講呢？高壓的一種不確定性。大家比如說你今天這個 IPO 這個馬斯克，你看美國的學者就有不同的看法，對不对？它的風險也相当高。那第二個就是說，也可以給投資者一個分散投資組合的一個避險的一個機會。國際的投資人他不見得他要把所有錢放到美國的這個 AI 的這個股票組合裡面，分散風險。他有一個中國的一個選擇的話，事實上是一個避險的一個很重要的另外一個工具。而且現在不只是中國的資本，那最主要的還有很多中東的資本，還有很多這些其他地區的大量投資的資本它除了美國之外，它還有另外一個選擇。那另外一個就是說，這一個恆生指數它的锚定的這個它的整個錨定的這個場所是什麼？是中國的經濟的基本面。所以很多人看不只是這個指數，還看到中國經濟的基本面。那對於投資人來講，不管短期、中期或長期的這個投資的時候，它可以有另外一個選擇。是。那這個當然更直接的，它可以國際上很多避險基金，它直接這個新的這個恆生指數就可以吸引避險基金直接去投資。當然就是說，對於這個弊端的話也很多。那它等於說可能會延緩它這個一個怎麼樣整體的這個產業的國際化的一個機會。那國際融資的機會它就少了一點。另外就是說，這個現在整個國際世界這個AI 整個上升的這個浪潮的來講的話，當然的最大的潮流還是在美國。那你現在把你給它分割出來，你也錯失一次好的機會。對。不過我覺得對中國大陸來講的話，這個是一個政府所主導的一個長期的戰略，也就是中國政府現在大陸政府對自己本身的資金它是有信心的啊。另外也認為必須要給一些對美國市場或美元不信任的這一些財富另外一個選擇。那另外一方面的話，還有一個就是跟美國的這個資本市場，還有美國的這個相關產業做一個區隔。對，不要跟美國永遠混在一起。那所以就變成就是說，這是一個長期的較量的過程。那我覺得這個是一個很明確的中國大陸發展自己的一個資本市場，然後靠自己的資金，還有其他不願意投入美国的資金來一起發展中國這個 AI 產業，這已經是一個很明確的一個方向了。对，大使剛剛講的一個重點雖然看起來短期是一個脫鈎，但是因為這是一個長期的規劃，這個 AI 的戰略不是一條短的路但是古人有說路遙知馬力，就看誰在最後能夠掌握優勢。我們馬上回來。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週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